请个啊。阿伯，食饭。无爱甲你妈。啊，毋过吼，医生整理店面，叫咱先食免等伊。伊哦，佮叫我转下后头甲正好顾咧，较袂哦，伊主搬出我臭花大。阿伯，是的啦。迄天我对你态度无好，迄时阵我伤着急啊，所以才会做出这无应该做的代志。你若清楚啥物代志该做，啥物代志无应该做，安就好。哦，拄着困难啊，任何人拢会有情绪，啊，毋过咧，袂当因为安尼就假变去啊，迄是真危险。哦，我知。爸，来，这吼是正好专工为你炖的药炖排骨，哟，您看卖咧，看下你的口味无？哟，谢谢啊。是讲正好啊，我刷落来有啥物拍算啊？照即摆这个状况，我应该是无法度搁留咧本院啊。啊，你要接受调解，去侦判的婚姻啊？我应该会去。啊，对啦，虽然讲是真无奈啦，不过你若愿意接受，我嘛真欢喜啊。啊，我相信嘉文一定会支持你。但是讲你妈，伊都爱一个人留伫遮。这嘛无法度啊。我若是讲叫我妈陪出去过，我想应该是无愿意啊。而且阮厝拢买啊，搁贷款个纳，伊嘛无可能讲早顿歹卖，甲店收起来啊。是啊，爸，这个问题正好伊拢想过啊。啊，有当时代志总是有一好无两好。安尼啦吼，我有一个建议，恁听看卖。即阵仔我甲一个老同事咧开讲，伊按算迄个后生吼，伫咧市内开一间诊所，即摆伫咧找人合作。我认为这是一个机会。是啊，听起来袂歹呢。安尼，你就免去分院遮尔远的所在啊。嘿啊，安尼吼，你事业嘛、家庭啊，拢顾会着，对。啊，你若是有兴趣，我马上安排吼，恁大家见面，啊，你考虑看卖。阿伯，免啊，是安怎啦？我想要留伫大病院，替搁较侪病人服务。诊所共款有病人啊，啊是讲你是咧烦恼资金的问题吗？毋是啦，阿伯，多谢你的好意啦。啊，毋过开诊所一直拢是我的梦想。阿伯，这个麻烦你甲对方讲者，我惊去耽误着对方的时间。安尼是啊，你妈妈是要安怎呢？即摆还有一点仔时间，我搁好好思考一下。好啦，吃饭吧。啊，你若无伫外口陪阿伯？伊心情无介好，想转去啊。正好，我知影你无想要开诊所，啊，毋过你嘛免急躁了遮尔紧啊。安尼，毋是去测着阮爸的意。我只是对阿伯实话实讲尔。我嘛感觉阿伯根本就毋知我咧想啥。我知影，我若答应开诊所，我就毋免调到遮远的所在去啊。也毋过我想要做的是一个好的医师，我想要有搁较侪开刀的经验，这就敢若留伫较有名的病院才有即款机会。这话你当直接甲阮爸讲啊。
我安尼甲讲，讲着袂切着伊的意，你若好好啊甲伊讲，伊会听。伊无一定听得入去啦。正好，阮爸自你细汉看你大汉的，你若是会当好好安尼甲伊讲，伊一定会当了解。只是，即摆现实的状况，咱还是爱顾虑着啊。我知影阿伯即马是为着咱大家好，也毋过，讲我即马敢来当认命尔。小伟，咱拢做伙遮尔久啊，你一定知影我的理想是啥。我为着这个理想，我一定拢真拍拼。你嘛为着我牺牲足济，敢讲你我伫咧这个时阵放弃？我当然支持你继续坚持落去，啊，毋过我嘛无希望你去分院。我知影虽然调去分院，咱还是会当见面，啊，毋过分院真正足远的，我无想要甲你分开。我知，你放心，若有机会，我一定会想办法调回来，好吧？请你来。蔡主任呐，你好。免遮尔客气啦。请问你是？我是张正浩，张医师的妈妈啦。我吼是为着伊去互调职的代志吼。这款代志毋是我会使决定的，你找唔到人啊。无咯，主任啊，是的啦。这吼我无啥了解，无啥借问一下，我着爱去倒位找人才对啊。这我无法度回答你啦，请你莫为难我。我搁有代志啊，失陪啊。主任啊，主任啊，我只是甲调职的消息转达给张医师知影，若是无想要互人针对伊，就莫失个得失人啊。是迄位议员哦，伊无讲道理。我若是有其他的办法，我嘛袂走到病院来拜托你啊。病院有病院的规矩啦，你若是要搁安尼，我要撤进回来啊。主任，你先听我讲。好啊，你莫跟我讲啊，我这要撤进回来啊。哎啦，你莫。主任啊，你想要对我妈讲咧大细声啊？无啦，唔是安尼啦。我拢看到啦，妈。到底是啥物代志啦？你先甲代志摸清楚，是恁妈妈来找我打通心牌，爱我互你留伫本院。我讲我无法度决定，伊讲问我应该找啥，我讲我要无闲啦。伊讲伊伫地啦，张医师，你是无半心，才甲你妈妈找出来。我袂做迄种代志啦。主任啊，这是我的意思，甲正好无关系啦。有关系嘛，无要紧啦。人若是互人逼着吼，啥物代志拢嘛敢做啦。只是我想袂到，你的面皮对恁囝来讲，遮尔唔值钱啊。主任，你敢有当卖咧小囡骂啊？我敢有。你讲话真正足超过呢。你莫解说，你若是无法度将心比心，你嘛免硬交话讲甲遮尔歹听。你对家己的同事就甲安尼，若是无熟悉的患者咧，你是主任的，你敢有顾虑到病院的形象？学长啊，你歹势啊，主任讲话较歹听，你莫甲伊计较哦。无啦，是我无应该来啦，甲恁添麻烦。我先来转啊。等下啊，学长，你去送阿姆嘛。行。你做你无用啦，我家己来转就好。